郑美燕 DJ 啊 ，DJ 在周末 ，DJ 在厕所，应该是在做个蛋糕是。早安 ，NY Bing Margaret Go I think will take about 5 hours 啊，应该要5个小时。林修西别啊，我不可以乱吃，我不可以乱吃。我现在就是特地吃多一点哦。我要吃药吗？要。没有，等一下我4号不能做工哎。DKK 没有，我有一罐那个咳嗽药水，但是它比较 strong， 所以我怕等下喝了一直要睡觉。等下有经过油站才去买那种不大会睡觉的。云青菜，哎，你的名字也是很容易记嘞。李阿妹早安。水龙无聊啊，找你们讲话。阿公啊，阿公今天，昨天本来讲弟弟要来载他，弟弟来这里嘛，弟弟来北海 attend 一个 function， then 讲要来载他，又没有来载，因为早上才来载阿公哦。Wendy。我很讨厌咳嗽，很讨厌，真的很讨厌咳嗽。早安，梁学法 ，Kelly 詹 ，Morning， 王淑英。一天一天过，真的很快哦，今天1号了。鼻子敏感啊，水皮康啊，流毛见，我看我转去还是搁再少啦，大家看老滚。早安，早安。大家早。咦，头发乱了。还没有梳头，去游泳回来。陈国辉。Selamat pagi。拿一点那个咳嗽药水给我喝先。你咳嗽药水还是要喷的？没有，你给我喝两先。没有，等一下你去帮我买一个不会睡觉的来。不会睡觉？这个我只能喝一点点吧。你传到我，我也是咳给你传到。银珍早安。阿公等一下就没有跟我回补中了，他跟弟弟去 attend function 了。啊。晚上才回来了。Helen Lim， 林秀英 ，office 剩下 Winter 一个人。今天星期天吗？啊，昨天剩下 Winter 一个人，全部人跑出来溜我，剩下他一个人。啊，你星期天谁还没有进来的，就是谁还在雷猪，全部大家听是不是礼拜天比较得空啊？全部不要边做工，什么边做工？天气在变化哦，又冷又热，要多喝水。是啦，这天气不好啦，真是。这天气不好，这天气不好。早上7早8早开电话666，看到我开心吗？我跟你讲，昨天我本来睡不着，弟弟尿，苦力用 morning， 本来红莲，你本来昨天我睡不着，我想要开直播跟你们讲话，我又怕等一下 Facebook 这边腾几个，等一下又打扰你们，不要啦。千万不要我讲麦困12点几了，有没有开哦 ？SBG morning。
最怕就是鼻子敏感了。把黑啊！我跟你讲，那天北海还可以过关。我从雕湾的时候，我已经是一直降了，还可以过关2天。所以这2天我加油吃维他命 C 的。无等下我破病4号袂做工啊！如果你有这些麻烦比如鼻子敏感啊，喉咙痒痒啊，很难唱歌的，真的很难唱歌。我唱歌我很喜欢把那个回音把那个麦克风的音响的回音调到最低，因为我要唱的比较干净嘛，我不要有这么多 reverb 调到最低，所以我一点点 something wrong 就听得出来了，一点点声音应该是有一点点。美贤妈，你10多天，我不可以10多天了。我今天1号了，2号、3号还有2天，我就要给他好了，我4号做工了嘞。这个月比较多，这个月可能是，特别九王爷要到了，应该是要下雨还是特别九王爷要到了，应该是要下雨。哎呀，老师早安，有理财，谢谢你。谢谢你。Joanne Sim 今年有拍过年专辑没有啦？没有拍啦。过年专辑就没有拍啦。直播唱过年歌就有啦。没有拍过年专辑啦。前2年拍 Follow You 其实拍专辑蛮辛苦的。那今年呢，就有。KE Call 防晒膏我们到了，昨天已经到了，我要等我回去补妆，我再 double check 多一次。吃药会爱睡是咯。Kenneth On 几时再发行 USB 25？可能多1个月吧，要多1个月吧。On the way 了，有陪我看25，有陪我看日出啦，有挪威的森林的啦，有掌声响起的，有漂洋过海的。那个还多一个月这样啦，3个礼拜多1个月这样咯。最近很忙。对咯，水龙杰明威灿 WHWEY 灿，阿麦丢阿姨，如果我有空，我有时间，水龙会直播跟你们聊聊天，讲话，好不好？陈春霞，无啦，别爱食啥物，昨昏伊人去讲食老家的叉哥条，虾我又不敢吃，稀罕，很想吃又不敢吃。阿曼给我1只，吃叉哥条，我吃果松的，我吃果松的炒粿条。丢鼻红是咯，可能啦，我们有烟都不是啦，我们是从鼻子敏感引起的，可能是carpet灰尘就会引起所以每次要洗鼻子你们有看过人家洗鼻子洗鼻子很好玩的啦，洗鼻子在盐水让它落口呢，那也盐水可以在你的鼻子里面这样子走，我弄给你们看。我每次出门我一定要带这个的，没有带这个我很怕了。因为我们的鼻子这2边是有空间的，你也知没？我没有骗你们的，我们的鼻子我们的脸这边是有空间的啦，是有空间的。然后你对这空入去伊的水会过来过去的啦，真的很好玩的洗漱真的。这个是没有问题的时候用的。By right 我应该现在不可以用这个，我应该用那个很潮去。我现在应该要用那个 orange color 的，比较 strong， 是很痛的，很痛。就是说你可能里面肮脏
还是里面发炎啊，还是什么的。然后我们就长期买的啦，大概一杯吼，几啊罐啊，3、4罐，3、4罐。这个是 normal 的时候用的，没代志的时用的。期待你能再来新加坡演出，有啊，27号吗？这个月吗？10月，刘秋兰你也是有用哦。Annie 问早安，几时回家乡？那天我才回嘛，几月下？那天我才跟慢慢陪我回嘛。嘛这个月会比较忙啦，应该是这个月没有回啊。没有嘞 ，Annie 没有。懒惰咯，水龙懒惰。梁丽仪，我其实从我开刀过后就没有得好好的休息，没有办法好好的放松，因为我开刀过后是913嘛，每天背歌词背歌词，连压力啦。就算你很熟的歌，你还是压力嘛，因为我没有办过演唱会嘛。没有办过演唱会，所以其实应该913过是要好好休息了。连又有一些function啦，之前排接好的工作就照跑咯。LH 顺中秋节在另外一边另外一个港那边。林燕燕早安 ，SK 探红清汤，对咯，没用。对咯，又刚好那一天，那个海水没水啊，海水没水。早安，我4号去那个冷水河应该是靠近美罗还是靠近丹绒马林啦，我不知道哪里来的，我不大清楚哪里来。Rebecca 于。Hello Kim Hong Morning， 我跟你讲DJ 很摸的，真的很摸的。让你现在换一下，你就好了嘛，你好了，这样子就好了嘛。等下要出门，那个帽子戴下去就好了。有个安妮，摸到现在，你看，很摸的。你呀？我不要。你还慢慢来啊！特别摸诶。所以我要比较早起身。他就要比较早起身了。对，因为我弄到来我要半个小时弄我的东西。大家听早上好。是我睡醒想赶时间要出门10 minute 我就会使10 minute。不搞吧什么10 minute 我就好了，伊无变10 minute 嘞。对，我要洗脸刷牙冲凉还是不用一起来直接刷牙走刷牙洗脸那样有洗脸？有啦。有。我昨天有买10罐10罐。你早上有去游泳啊？有。你们说后有，改我可以教你一起游泳。我去走街有迄卖物件片给扫回来那再染头发的10罐，我买10罐，我分1罐给你买，恁做白头毛好没？你在补中部买，你在这边槟城买再叫回去 T 恤。补中1罐37块，昨来知道20几块尔。你爱个鸡没有染头发的，没有过期的。有，染头发也是有过期，有 expired 的，对吗？没有东西是没有 expired 的。有没？昨天去 shopping 很开心什么？跟几个去抢，用抢的才有。我抢1罐鱼油、河油大罐诶。有时候在 office 我喜欢分那些 fish oil， 囡什么补充营养。抢一罐河油，伊给我上一个水罐的维他命 D D。D 是否晒太阳的？你晒多一点太阳就不用测 D 啊。你买，我甘愿补充，我卖晒太阳。用抢的在抢我抢到10罐染头发的。他有11罐嘛？你有这么快过去？哇，抢到很开心
抢那抢10罐，10罐的迄个泥塔门的，会使染到大方一点。我平时要染很喵的，很猫的。所以全部知道 DJ 手脚比较慢，水龙比较快。够慢啊，是真的够慢。我们是慢工出细货。收分机迄是快快乱做。迄是过慢了，太慢了，这样是 out of range。天生的，没有变，没有得 train 啊。你是从小就这么慢吗？啊。这样你考试的时候是最后一个做好的咯。你看乌龟跟白兔，乌龟是永远是慢的吗？它是天生慢的吗？所以你觉得你自己是乌龟？啊。没有变，有时慢就是慢的。顺利，好，有，他们有时候会带整10包，我们每次一个 trip 就带10包啦。对对，力方力你是强的咯，力方力你厉害咯。拿到公庙。买东西要用抢啊，无伊是偏的，晓袂？它便宜，那抢低数啦，在低数哦，按那1 packet 啦，在低数，我们放在这边，放阿曼的车，我们抢到太多东西啊，不能拿，甲讲要买抓龙哦，伊讲1块买啊，给1块钱给3个纸袋，好像很贵哦。叫妹妹走去楼上 DIY 买看有较偏的、较大的迄种环保袋无？个叫妹妹走楼上吼买环保袋，下来啊，然后买低数，一个人讲低数便宜，全部人去买低数哦。很好笑了，1包1块，但是它是4 packet 啦，4 packet 的4块，我抢12包。没有，我抢4包哈，16块，16块。那些男的哈，不要看我们，照。贪小便宜。孙大六啊，谢谢你，孙大六，谢谢你。啊，丢米红丢了，乌龟长命 DJ 可以陪我很久，这样也是好啦。有时我们也是会讨论这个东西，不用紧。如果是好像那个给熬那首歌哈，我先走的话啦，他可以生活，他先走，我一个人不是很可怜啊？我们会这样子讲哦。那咖啡啊，冲一点烧那个。买，我买个啉咖啡哦。如果你有烧水，你给我烧水啊。我等你下地风胶，在哪里买 ？Gurney Plaza 楼下。没有卖啊Gurney Plaza 的楼下，你在好像烧了没？你现在才要去烧，我们昨天烧很多了。我烧到1罐大罐的鱼油啊，大罐的，唔知是几粒的，150块，150块，鱼油哈个大罐的，伊讲平时卖200多，烧1罐，又个上1罐小罐的维他命 D。烧那种有用的东西，买低数哈，我买4包16块，很便宜。买泥塔门的不重哦，1罐30多块，无 offer 的时候啦。昨天那边便宜哦，阿曼看到，因为讲阿曼也是阿寿哎。对。阿曼看到的，阿曼拉我们去买的。那些店很厉害吗？他知道你们贪小便宜你们买了 T 恤就可以买别的东西哦。没有，我们没有乱买东西。我们没有乱买东西。看的那个你的牙刷还是什么很便宜，我们没有买，没有乱买。只是买 T 恤。你看我们男子下面是 T 恤，就算几 offer 我们也不会买因为大包小包这样子拿住 T 恤怪怪你讲 MCO 那时全部去烧 T 恤了，但是没有 MCO 没有人买 T 恤。奇怪哦，他们男人有谁该不会执，是吗？有司机不会执的，我们这种叫唔执輸的是嗎？唔執輸，我不會習慣佢點矮，因為我身邊很多人跟我一樣有白頭髮的，有白頭髮的，這種是比較好的，每次阿曼是我2個禮拜就要染一次，2個禮拜就要染一次，不怕你們知道不知道這麼很多冬粉，
很多冬粉没有染哦，但你出去给人家看到哦，会让人嫌会晓袂？最近要染吗？不要贪小便宜。不是贪小便宜，老师讲能省就省，是吗？啊，是老师你没有来，老师你来，你也是去抢哦。他损失更大，你买那东西，一看到他别的东西，你又再买。没有，我宝都不会3行了吗？你买上100块送1包 T 恤，你们不会买100块个行扣给8块啊，8块。一直买啊！100块个扣给8块在，还有一个补干的，啥物蕾丝顶啊，蕾丝顶一罐吼80多块。我唔知该买2罐蕾丝顶啊，补干的补干。补干的牌子叫蕾丝顶。就是那个名字。哦。阿公要补肝，我身边的人都要补肝，我自己要补肝。熬夜嘛，熬夜，这种东西都是好的，因为有时候我们出门哦，我就喜欢带多余的supplement哦，有囡仔，我的小孩跟我在一起哦。有时饿到半死，有时吃到半死，不是，有时饿到半死，有时饱又很饱啦。你知道我们做娱乐的就是这样，要赶时间要赶时间要做工，但你讲爱赶时间要 on time 在那边，一直不下，等下，但你东西做完了才去吃，又吃太过饱又太过饿，是不是？对。所以我每次出门我都会带维他命 C 啦，哈密本后啦。Grace 她是肺来的肺。过了啦，到处是拜6，不懂今天有没有在楼下一刀？他不是在瓦森啊，在楼下。阿曼讲伊去长水间踅一圈啊，看伊到真侪人无？去该看咩代志？哎呦，染头发便宜，还跟照对来讲了我们很多个好像一窝蜂那杀去安样哦。买很多抢低数用抢的，不止低数 offer 啦，还有别的东西。买很多啊，给阿阳买去，不能走街，买太多拿去车放先。搞不到没看到 T 恤啊，你们拿去车上放。买很多了，拿去车放先。贪小便宜啊！买来没有用到，买来有用到 ，OK， 一人分1包样子。买来一定有用到的，你身边的人也是有用到的。你身边人没有用低数的咩？一定有用到的嘛，是不是？不会浪费的，这些supplement是食物来的，也是不会浪费的。好咯，我跟你们讲啊，不知道啦，这个是不成立的 statement。以前人家不是讲白头发不可以拔的咩？你越拔越生越多，不是？我古早说岁寒时，我看中学的时候，我老母就是很得空，我妈就是很得空抓我来拔我的白头发，我妈就把我找我的白头发咯，我妈就给她搬给他们了，不是我跟妈妈拔，她跟我拔我的白头发。你这样小就有白头发呀？有中学的时候咯。中学的时候，那后来马路40合了还是做直播压力啊啥咪啦？这3年很多冬粉，一个囝那天我才染我就是要去 Astro 了，要上镜拍摄了就要染，无够多冬粉，无法度。严宝春 ，Morning， 郑一之，春发问牛来没？你牛来没？那天下雨啊，不好意思，下雨，我轮到半死啊嘞。我前面的大家庭前面有自己的啦啦队。来湾区也不，一直帮我 pray， 卖落雨，水用爱出来了啦，卖落雨。雷算拿去，我买10盒嘛，10盒，我是2个礼拜染1次吧，我一罐应该是染2次，一罐买2次到3次。雷梦，你不明白什么叫冬粉，你等你50岁先，你也是50-60岁先。60多岁你也是差不多有冬粉了，你们家冬粉啥咪？你们帮他解释什么叫冬粉。老师的爱买，老师分一罐给你爱买，老师无你来了，我给你捏老师，给你捏啦。对，王小饼，以后你知道了咯。你要不要染？你要不要染？回去我帮你染。不要，我染白色。
春发旺哦，这样我知道了，这样我知道是你哦，我记得，谢谢你，谢谢你。这是满载而归。满载而归。啊。喝，对你的胃好，大口喝。无好你咪就无好你咪专泡无好你咪好啦。要，你快喝先，你等下它发起来。好咯。你要快先喝就 OK 了，喝一半给我。来喝滚水，不要喝很多滚粉。我无染迄款卡勒的啦，水龙哦没有染那种卡勒的，我是原汁原味的。古早有一款那种一洗就黑的一洗就黑一款，一洗就黑它有时候会辣刺刺哦。现在我买这个比较好的比较好的它比较 OK。尼克旺，你有没有？尼克旺，你有没有？塞米状是嘞，我现在我也想到我有去找比较好看的衣服啦，比较美的衣服啦，秋燕不要染生满了炒冬粉来吃。有啊，我甲教的囡仔，我讲妈妈要帮我染头发了。